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大兵啊。今天的话，我们到了两支全单吉他啊。这个吉他的话，非常的漂亮啊，全单的啊。然后的话，它也是中国制造啊，为美国代工的一款吉他啊。那这两支吉他我已经把它从包装取出来啊，已经放在我身后了啊。那我给大家展示一下它的细节和做工啊，真的非常不错。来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啊。它这个的话啊，是一个配了一个皮箱啊，这个皮箱也非常的高端啊。看一下啊，它的纽扣啊，都是铜的啊。哎，我们把它打开看一下啊。哇，神秘的时刻就要到了啊！来看一下，有没有亮到你？看一下它的面板啊，面板材料，看一下它的木纹。非常的均匀啊，这种面板很少见啊，这个等级算比较高的了啊。因为我们前两天出了一支低筒的啊，所以我再订了两支。看一下它的琴头啊，我最喜欢的就是它这个琴头的一个贝壳的镶嵌，非常的精美啊。说实话，很多国际大品牌啊的做工都没有这么好。然后的话，它全身是真贝的啊。这一款的话是一个 OM 款啊，OM 款啊。你看它的边啊，都是包边的，都是全部是真贝啊，全部镶了真贝。看一下它的玫瑰梦背侧板啊，怎么样？漂不漂亮？等一下我再试一下它的声音啊。啊，包括它的这个里面也都是镶了真贝的，看到没有？是非常漂亮的一款琴啊。来，还有它的琴头，复古的啊。其实这里还有一只啊，还有一只低筒的啊，还有一只低筒的也看一下吧。这是只低筒的啊，也是一样的啊。但是其实低筒的话，这个面板我觉得没有 OM 这款好啊，没有 OM 这一款好。这一款的话，型号是180啊，180。但是它的面板材料我感觉是没有 OM 这一款好啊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给大家示范一下它的声音吧，真的很漂亮啊。也是全风厂的作品啊，之前啊，这些材料都是库存10年以上的啊，老材料啊，它的声音肯定很不错的。那我给大家示范一下吧。它因为啊，它全风厂这些啊材料，它的存储时间还是有那么久啊，所以说它这种全单做出来啊，它的声音非常的集中啊，它不闪啊，那喜欢的朋友啊，可以关注啊，我们会推荐一些好的吉他给大家分享一下啊，这些吉他的一些啊，它哪怕它背后的一个背景啊，它的故事也好，是吧？谢谢大家。